今天白天闲了一天。好，就这样吧。都准备下班了，这就过来喊游戏。磨穿了是吧？磨穿的。这好吃啊，真的是。老规矩先报价。彩妆含，然后包括清洗含油量450。真的？啊，我不承认不承认。这大哥让烟的时候，我恍惚看到了我太太。1满箱油啊！哎，就爹的钱加的油，哎，心里滴血。我觉得好像是这样搞起啊。加班给你搞啊，只能。因为我还赶了个装货嘞。去哪儿装货？装货就在旁边。估计得几个小时吧？3个小时差不多。那可以。但是那也注意安全啊，安全第一啊。看来大哥也是知道这太奶随机召唤器的厉害，为了不召唤太奶拆下来必须清洗。有老六说拿气管子往里面吹了气就行，还有说摩托车尾气塞到油箱里焊就没事，也有说灌惰性气体。我不否认也有在上面焊的，这是概率问题。我为了把概率降到最低，摘下来必须清洗，就是麻烦了。这里磨了个洞，有那个石头是吧？应该不是石头，这个螺丝。对。我把它磨平，他把它打平，他我都装的时候是吧？好，行，这个地方也漏，等会儿一起给你焊一下。有可能是这个眼儿。这里。不，这儿。这里这个眼。啊？这里。行，你说这儿。对。我说这儿，看他哪里漏。谁说的准？哎，这不是油吗？是不是湿的？这个小，这个哪里？大孔放油。万能的科技美白水搞上去刷一下，只能刷金属表面，不能刷牙。老六别再问能不能刷金牙，不建议你刷，你把那层镀金刷掉，笑起来就不好看了。准备焊金，我一焊，你看你手机又黑屏了，老铁，你手机出问题了，建议你换一个。说到手机，我发现，算了，还是不发现了，你将就着用吧。搞定，把螺丝给它切掉，来抬出去装上就行了。抽油。好。此时已经是9点半了，身心疲惫，晚饭还没吃，打电话给88号，让他别等我了，今晚就不去家中了。行了，气单子怎么了？我看一下，这里啊，是用 AB 胶粘得住吗？你拆下来吧。这里啊，给你焊一下。有强迫症的看完这个，是不是感觉拉屎都顺畅了好多？把上面的阿波胶剔掉，打磨一下，准备焊金。这次就不用美白水洗。上个视频我说美白水不能刷牙，只能洗金属表面。有个老六既然问我那金牙可以刷吗？给我整不会了。搞定，
装车。行了，好险60，外图救援，1404的主，141也带着，推完叉带着，电扳手带着，出发。你准备好了吗？我可要开始导航了。全程28公里，大约需要30分钟。前方经过村庄，你要是乱。导航结束，期待下次再见。车后面放个桶，提醒后面来车。啊，十字路断了，这边行不行？再看着。拆下来看。十字路居然有旧伤，原来就旧伤啊！对。好，我就把它这个。图原叉走外进位也一起换掉。我给你换点十字路，如果断了你去找我，断一个赔你2个。我们要不要赶时间？行了，行了，多少钱呢？给380吧。微信收款380元。下回啊。好，行。那你好，你先走。来修小车同行镇，哪个有底壳回去焊。这个位置。你试一下了，应该是这。可以焊。多长时间？20分钟。我跟他说的3个小时。不要3个小时能焊10个，还能去做个足疗。焊这东西还不是手拿把掐的事。这个位置还有小裂缝，一起给它焊起来。里外焊，先焊里面。搞定。这么快？啊，行了。多少钱？50块钱。4000的给你。放这儿了啊。是，我这个有事，我也焊不好了。行，他这个漏气的，等你搞完，俺试一下，好吧？这你刚焊的啊？来，你刚搞。焊成这样不好补了，这补1块算了。老铁，你手机是不是坏了？我一烧焊，你手机就黑屏，我可没关灯。搞定，连上气泵试一下呀。行，给50块钱吧。
好，还有松兰叶子，打坏了，是挖机上面的吧？对，卡特336，是哪里破了？这咋破了？破了具体的肯定不知道啊，你要测压呀，是吧？行，这东西要多少钱？200块钱，还要洗一下。好，放这。把能看到漏的位置先焊住，科技美白水刷一下，洗干净了才好焊。这美白水只能洗金属表面，不能刷牙。别再问我能不能刷牙了。搞定，试个牙看一下还有哪里漏。还有一个位置在漏，问题不大，同样的方法焊上就行了。再次打压侧漏，行了，不漏。洗这水箱就不用科技美白水，因为焊是200块钱说好的，洗都算是免费，还要啥自行车？把水冲了没有？洗了，洗干净了是吧？啊，试了没？试了，这都没破啊？那你焊了？这人，对，焊了。多少钱？200啊。你搞便宜点吧。你别讲价了，这已经很便宜了。好150。不，行不行？真不行啊！这拆下来送到这儿来焊，还收2块。你要不送到这儿，还不止200呢。好，行。这万一漏我再喊你啊！兄弟们，今天不修车，今天来爬山，5当山，下午10点半之前得登顶，要不然都登不了了。要不要吃点东西再上吧？吃饱我就那份方便。没，怎么吃饱？这啥？啊？你们也有？你肯定没有他粉丝多。哇，真的？啊，你没有？他粉丝多。哎，是哪种？来给你推荐。红薯粉帮你换成面。中。就要一份儿。对，我们早上吃了一点。哎，没关系，你想吃啥我就请你，没关系。红肉米线吧。哎呀，尝一下我们的三合汤，那么好吃。三合汤是什么？三合汤里面有牛肉、红薯粉、饺子3个合在一块儿的。行，就来这个，一人1碗啊。这个一份。不用免费请你们。不用。先请他们的啊。我付了吧，多少钱？他扫你。怎么扫？没有，请你吃啊？不用。老板说话。送你们啊，这都送你的。好，谢谢。尝一下我们的实验特色。好。你还是想你很绿的个。不能开车不这个吧？走吧。老板娘打个招呼。好，老板，蛮好吃的。好吃是吧？啊，好。好吃的。好，谢谢，走了啊。好。门票是256元。这个门票200多，这保安大了。不走，咱也从这儿下。再坐一站。下不下？不下，这个是太子坡到直辖宫还有20分钟车程，咱从直辖宫再对到金陵。准备下车。紫霄宫，它这应该是烧香的。来，不要走动方向。上香都这么上的，直接往里丢。对。你要看那烧香拜佛，要登山看风景。爬山的是从哪儿爬？不是从这儿，你要从再走5分钟到南岩那个地方有个爬山口。哦，不是这边，不是在这儿，你这儿看完之后出去坐车。好。注意这个小孩哥接下来的神操作。不是阿弥陀佛，是无量天真，无量寿佛哈。没事，你怎么高兴点的？走，爬山。好了，开始了啊！开始。对脑。冷吗？我穿短袖都不冷。没有冷的。这扫码付钱。天嘛，金陵是另外一条路。啊？金陵是另外一条路。真的假的？他讲是。对头。那我们走错了吗？
到头了吗？那边？走到头了，到南阳宫。远不远？还远着呢。算了，我们直接爬金顶。金顶4.5公里，轻松拿捏。这爬山先往下走。山上起雾了，好有意境啊！你看那瀑布拍的时候，你在那儿洗呀澡来。他都说了，不要过去，不要过去，他净不听话了。哦，不让洗澡，走吧。看到头来，这4公里都到金顶了，这绝育了，这前团。摘个黄瓜丝。才走到这里，还有一大长，加油！小五帮，小五加油！吃了吗？吃了吗？还行，这才哪儿到哪儿，加油！累不累？还好。这小朋友几岁？4岁就开始爬山了。今天饺子了。多少钱一桌啊？980。980。做一个行吗？不做。坚决要爬上去，我真不敢走。你不做没有生意噻，是吧？人家是多交980，880我背着你，对不对？要挣880，可以。对，上门。大哥，你这装备可以啊。提高了，我们经常爬山的，因为啊，经常爬山。对，天气不好。对，今天天气不好，但是不热了。对，就是有点不热。对。我穿短袖都不冷。这样的方式。我拿个自拍杆来，加油，大哥！加油！捡到宝石了。休息一下，休息一下。抬谁？多久不多？自己还爬不上去嘞，还抬。漂亮。再给我就上山。两边，那我们俩各走一边，看谁先到。朝天宫，朝天那儿的宫，走了，不上去了。记住这个成都美女，山顶上还会遇见她。阿姨，还行吗？还行。走，爬山的都这么安静，不说话。好累。我操！休息一下。粉丝先吃。对，粉丝先抽。走，出发。玄天黑虎洞，还有多远？上面还有个1个多小时。1个多小时。到金顶。对。1天文、2天文、3天文，然后金顶。做直播吗？这是？不是直播，录播。等会儿再爬。1天文到了，吃玉米。不吃。我请你。不吃炒粉。有炒粉吗？炒怎么卖？8块。炒子8块1个，2个15行吗？我给你拿2个，不要再吃。苹果多少钱？1个8块。这是我们上来说付了。稳的，好。洗过吗？还有地方洗吗？来，这边再洗。雨水。那个拿着。你不吃吗？玉米多少钱一根？玉米10块。10块。8块行不行？你看我这好大一根。8块给他一个。下次还让你家下次你再来。好，明天天爬。来，粉丝先吃。怎么上？这还有一个木。这热锅吧？啊？热锅子。啥锅底子？鸳鸯锅、菌汤锅。啊？这你敢吃啊？
我靠，这样子10万肉那。你吃一个我看看。这很有年代感呐、你们是怎么爬上去的？我们就走到上去的。怪不得这么轻松，花钱找罪受啊！加油！我不爬了，我要回家。加油啊！加油加油加油！开到！哎，我还在想，你们下次要还要去爬泰山？不爬了。他说我们要不要再去爬泰山？泰山我听说没这么陡。泰山也很高吗？我要去，我看没这么陡。这腿都软了，还爬什么？有人起来，迎着天地的香气，就能擦去生活的政治人生。这爬到什么时候？一鼓作气，你好大的口气！2天门到了，走了，别刷美女了，出发。这真到3天门。3天门上面还有朝天门。哦，还有一个。3天门到了。没有。来这个。我操！你被传出来了。啊！来裤头。赵公子去给山上的树施肥去了，我去看看他施完没有。赶快夹断走了。来裤头。吃啥了？窜稀了吧？这一波灌上，反正好得快。这要不想锅给它灌上来。这样叫菌呢？那叫苔藓。这叫苔藓那个。苔藓。这不是苔藓吗？那这是苔藓，那是菌。这是你们带的吗？是。山上的。赶紧喂吧，还饿死。你居然还带了猫粮？你是在录 vlog 吗？对。这下雨天估计没有空。哪个是你小野老师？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去认一下呗。不知道讲啥了。 3天门过后还有这么远？还很远吗？反正不近。粘上。谢谢。这坡缓了一点了。朝圣门到了，继续出发。忘了。太坑了，下一本来。来，过来，先把你牙上的菜叶搞掉。还有。这就是金顶吗？不是，这不是金顶，金顶还在上面。还有1个小时，慢慢爬吧。还有1个小时啊？没有1个小时，走路1小时，排队3小时。啊，是的。排什么队？你上去就知道了。从那边上去，从那儿上去绕一圈，你赶紧去吧，这样还能赶得上。再不去真来不及了。走吧。徒步至金顶。你在拍什么？这留人让我拍吗？左边排队上金顶，右边下山做手动。哇，还记得小伙子年轻，上山太冷了，是有点冷。有一个不穿鞋，金顶仙气飘飘。好凉快哟！那边在烧香，把这边呛的都在咳嗽。Hello， 你好。人还拍着摄像的。对，记录生活。你们几个人？很多人。一起过来。从哪里过来？四川的。四川出美女。你去四川看一下就知道。四川有什么好玩的？
成都那些九寨沟呀、川西呀都挺好玩的。但是我也没去。你是来哪里的？成都的。四川资阳的。资阳。资阳不叫成都的。啊，你们都是四川的？不是，我是本地的。哦。他是我女儿嘞。啊，你们一起的？对，还有一些他们已经做索道下去了。你那个是在场吗？不是直播，录播。对。一路走一路记录。对，边走边记录。不冷，一点都不冷。我不信，我也不信。你得信。啊？拍这么多照片。你偷窥我。你在哪里？我冻得不行了，赶快把大白给我。你跳出去，从那边上过来。你不用了，不用过来。我的手好难。赶快过来。这看两把那个衣服，那给你穿起。手呢？你把衣服穿起手就不冷了噻，就热乎了噻。帅哥，我从这里，我朋友在那边，我去拿个雨衣行吗？从这里绕过去。这边是工作人员，经常是不能过去。啊？你朋友在哪里？我可以去帮你拿。在那边，红旗那里。红旗那里。啊。你朋友叫什么名字？赵大大。你让他给那个，对。你让他把衣服给那个警官，给那边有个人。谢谢，帮我拿一下。有序的通过啊，不要拥挤。来，快点。好，谢谢。没事。谢谢啊。我们走哪里？那么多嘞。我好高压冻可能。穿上，你也不带鞋条。穿个这都可能我。净瞧我。还有多远？200多步。 200多步。可以。这个是铜的。还有好高啊，累不累？累。累，下次还来吗？不来了，对不？穿个生化服。对，这个暖和，保暖。终于到了，不忘此行。爬上山了，啥也看不见。这海拔多高？1612。1612。这个全是铜。夹子。这边。铜宝驴。走不了了呀，这下不了山。下山也这么难吗？厕所搁哪儿了？旅行到这里就结束了，下期开车送赵公子回去，到88号继续。走，来活了，去高速路口修个传动轴。我要开始导航了，全程30公里，大约需要31分钟。来，给你带点饭。好，多少钱呢？算了啊，请你吃。这话说的我很不爱听。借用高速路口的追土用，有点闪了，突然框了。听司机说，这吊架轴承刚换的新的，在高速路上每跑200公里，这吊架胶皮就坏了，就是前轴头花件框了引起的。这要拆回去切掉换花件。他这个是什么道理啊？他妈刚换的新的又坏了，不说套新的。
桌上都是新的。你这个矿它把它摇散了。哦。行，那我拿回去给你修了啊。那你才修了吗？好，行。兄弟们，这次断更时间有点长了，10月1给自己放了2天假，和赵公子的星球一起去爬武当山去。爬山的过程记录了下来，等有时间可以剪出来，看一下赵公子有多兴奋。不能放过这一次，我是我的最长大的孩子，有人去浪，有人依靠不用太过心事，用最简单的橡皮就能打进生活的本质。人生哪能不能放过这一次？就是说明你人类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，残酷的现实在积水里不见长的城市，他当人类规则机灵，总这个日子一条了之。这车跑高速的，在此上平衡机上给它做个动平衡。把平衡块焊上去就行了。这就是新的哈。对。有时候明明人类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，残酷的是在今天日子成长的本质，随着机灵口气的日子。行了，可以了。我就直接转账，直接转账。好，行。把锥桶还回去。行，那我先走了啊。好，走吧。又赚一头废水。